继续嘛是伫台中，伫深夜发生着死亡车祸，一个78岁太太半暝2点外骑机车出门要去撞客，骑到东区一个路口，甲一个23岁驾驶所驶的轿车相撞。迄个太太轰浪飞50米远，若轿车嘛失控冲过对向的人行道，真遗憾，迄个太太轰弄死了。报案的民众甲过路人拢讲，当时天色暗昏，迄个太太的机车无开电火，过来闯红灯，才会出车祸。半暝2点外，一台轿车经过路口，和乌托邦相撞，骑机车民众飞50公尺远，轿车嘛失控，冲撞到对向的人行道。他们在我背后。我就叫嘣，很大声，很夸张啊！警消赶过来，发现骑机车78岁姓罗的阿桑，因为飞50公尺，当场断开，赶紧给送到病院，警检嘛赶到现场。他要出去，去工作这么晚了。阿桑送到病院了后，无救回来。汽车虽然弄到消防栓，不过安全加几啊边开，驾驶敢若受轻伤。我现在头很痛，头很痛是吧？车祸地点伫咧台中东区，昨半暝2点外，姓罗的阿桑骑车经过台地路建筑街，和轿车相撞。报警的小姐，她是说那个老人是闯红灯没有开，又没有开灯。母女伤势较严重，经送大理仁爱医院急救，仍不治死亡。简男部分伤势较为轻微，送中国医药大学附设医院治疗。警察调查赛车的干线是无啉酒，若感谢甲报案的人和民众所讲的是阿桑当时无拍灯，高弄红灯，才会发生车祸。警察即马搁伫咧厘清，呼吁民众暗时出门爱记得拍灯，经过路口嘛袂当随手紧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